Andou? Andou? Just a regular for a while. Perfect. Yeah, thank you.怎么了，妹妹？嗯？怎么啦？睡觉，睡觉，睡觉。Thank you.
肉肉怎么了？怎么
妹妹吗？条巨长的裤子，刚那个包有点顺色，所以换一个。豆宝宝，
Lisa, maybe you should wait for just have a regular latte to take away. Regular latte. To take away? Yes, please. Okay, thank you.串串摆好你再拍嘛，其实挺好吃的，这么快就熟了，你看你熟了好多了，这已经一定要拿粉。我先给你们找一个，赶快帮我看看树上还有没有芒果，还有芒果在隐约的角落里面。我最爱你了。嗯，这回就比较随意了，这盘子已经脏了，没关系。五颜六色，好美。我需要闪开吧？你们不需要。没有，你都不在镜头里面，不用担心。一定要说，这个是我们新疆的专产。嗯，你们新疆的多。哇，我们五个人。啊、啥？可以再来一个的吧？因为这个应该，我感觉可以多放点，不会难喝的，你觉得呢？哦，一，然后他放了大概半砖，刚刚拿出来很大一块。我但是你知道我之前煮了好几回，都没什么茶味儿，是吗？那就这么多。我想新疆少女煮了一锅茶粥。在看视频的时候，然后看到大腿的时候就那个笑。看他放了多少茶叶。这么多呢。因为茶多，嗯，因为茶浓，够吗？够吧，够了，再来一点吧。好，那就先这么多。一点都没有准的一个人。我没喝过新疆的奶茶。感觉茶有点少，还少，可能应该可能是奶多了。随时记录生活，然后你抖音。OK， 洗好了吗？拿好了吗？拿好了吗？哎呀，拿那个拿好了吗？拿好了。哈哈哈哈哈。谢谢谢谢广航。啊，好吧。那有啥？你有啥就切啥，你不用管。好了。巨大的松果。那长一模一样。叫什么东西来着？这个叫邦雅纳兹。邦雅纳。BUNY，它是就掉在路边，然后你们俩捡到。对，我原因可能是个大菠萝吗？待什么？后面帮呀 ，BUN。
有奶白菜吗？没奶白菜，没炒冷锅呀，没在房地产。那好吧。云南我买了。嗯，云南。It's hard to leave with you still on my mind.
stuff.